吃了，好好吃，好好吃是吧？我家关东煮就好吃，我家关东煮。上次有个男的从我家外卖都送到6人去，真的，你真的这么远？嗯。西式汉堡对不对？嗯，对。差不多。好的。不放点辣椒是吧？再给你送一盘好的啊，15块钱。香味儿。多少？打包，再去加3个。打包。打包的是吧？好。上面是一种。可以，这个挑的很香，挑的很香。那你干嘛这么早走呢？懒得等。感冒了，跟回家睡。那你这样子，那个下次，多喝点开水。你感冒嗓子痛的，嗓子感觉嗓子怪怪的。那可能是有可能是那个甲流哎，那个甲流是这样的。那你还吃那么多辣椒干嘛？不要吃那么啥了。吃习惯了。吃习惯了是吧？那我多青菜也好吃。现在有什么毛上牙？小心点。好。这个丸子，这个牛肉丸，加2串。这牛肉丸加2串。牛肉丸加2串。我靠，我也想吃一个烤肠。对。哎，是这样。好，就是这个丸，这个串的加3串，这个串就牛杂这个串。看到你了，你今天不上班吗？看我嘴巴都这样，怎么上班？啊？怎么了？都误亲了。哦，怎么这样子的？我知道，打到毛细血管了，没有正常，我以前打的时候也这样子。不是打到毛细血管了，我肯定。打到毛细血管了，你喝了吗？你奶茶喝不喝？我奶茶。你喝吗？比我还有钱。哎，那个豆干就放在那边，豆干我就放在那里。没事，我这豆干就故意放在这边，因为好像因为有的时候顾客要吃，没事吗？我不知道，我没喝。这谁家的？怎么是凉的呢？对，我也想问。有点冰呢。来，给你点了一杯那个，这我不知道是咖啡还是奶茶，应该是奶茶。没事，你喝你的，没事。哎，那你就没了。没事，你喝，没关系的。给你呢，我也忘了提。没事的，你喝。你喝。这啥东西啊？你喝没关系的。你喝呢？没关系的，它冰的，我不爱喝冰的，你知道吗？我都讲4个的，他给我点了冰的。哦，我没给我爸点，因为我是上火，我爸上火。是吧？不是。我也上火，你看。这看到没？来，给我一个，来泡一下。喝那牛奶吗？是他吗？给我点了一杯这个，好，谢谢，不客气。你看这个。不是，你多喝点，加上火。是他女儿吗？你没事，你们俩喝没关系的。哎，我女儿。你咋给我点的是冰的呀？我靠！不错，漂亮，太漂亮了，比豆豆还漂亮。还不错也好喝哎。好喝吗？好喝就行。没事，你们俩喝，不好意思的，你们俩喝。